库尔斯克被占领，俄罗斯损失有多大？大家好，欢迎来到中国看天下。打仗需要钱，大炮一响，黄金万两。俄罗斯那边连着向乌克兰倾泻导弹，还有发射无人机，这需要钱。库尔斯克被占领了，近20万人奔走他乡，离开自己的家园，给这些人提供食品住宿都需要钱。我们看看俄罗斯这段时间损失了多少银子。首先一点，连续2天向乌克兰发射导弹还有无人机，用了多少钱呢？有人初步估算了一下，耗资12亿美元，这好多了哈，美元算成人民币算成卢布，大家自己去换算哈。总之，发导弹是很贵的，甚至有的导弹是刚刚出厂不久造出来，现在大家集体就向前线立功去吧。这是发射导弹。而在库尔斯克呢，他们也当然需要更多的钱。就在昨天，俄罗斯总理宣布向库尔斯克地区拨款155亿卢布，给他们那里提供住房、提供食品，先让老百姓能够活下来啊。家没了，房子没了，那总不能说衣不遮体食不果腹啊。这一点俄罗斯还是要给普通民众保障的。但这些钱啊，远远不够。俄罗斯有近20万人离开自己的家园，要给他们提供住的地儿，提供吃喝拉撒睡所有这些保障，免费的食品啊，这时候您不能收钱啊，对吧？每天需要10亿卢布，也是相当多的一个数字了。这都是小钱，大钱是什么？大钱要组织在库尔斯克对乌军的反攻，招人，把一些军械给集中好，这些都需要每天花费。我们可以这么算吧，他们至少需要3万人才有可能击退在库尔斯克的乌军。3万人，人吃马喂，多少钱？再加上每个人总得发杆枪啊，或者大炮什么都要往这调啊，这些对于俄罗斯来说都是每天几十亿卢布的往外花。一打仗真是说花钱如流水，那钱就不叫钱了。这只是明面上的一些花费，其他的一些损失呢，当然也有啊。乌克兰所占的地儿不大，相对俄罗斯广袤的领土来说一丢丢，只占俄罗斯领土的0.3%，只占俄罗斯人口的1.7%。这么一算，发现什么问题啊？这还是俄罗斯人口相对不那么稀疏的地方。虽然是边疆，但库尔斯克也不是穷的叮当响。这一地方不仅种粮食，而且是养猪养鸡，他们是占得很高的比例。这里一被占领，什么养的鸡养的猪都被乌克兰人给拿走了，这倒好，后勤问题是不是解决了？粮草不用带呀，鸡鸭鱼肉该有全都有。这些不能运往莫斯科，不能运往圣彼得堡，那当然就会导致猪肉价格上涨，鸡肉价格上涨。我看有人估计，莫斯科圣彼得堡下一步鸡肉的价格、猪肉的价格怎么也得上涨个30%。即便不是实质的亏空这么大，您难保商人不会囤积居奇啊。那这时候我先炒作一把，收购一些猪肉在这囤着，囤完了再卖个高价。商人嘛，唯利是图。这就是俄罗斯现在损失。那么随着天长日久，持续的给这些人供应食品，关键是他如果不能回家，他下一步的安置怎么办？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所以说下一步俄罗斯的确在库尔斯克不仅是需要像外界说的普京做一个艰难的选择，无论多大损失都把这块土地给拿回来抢回来，同时还要尽快的做成此事，否则那几十万逃离家园的人咋办？好，今天聊这些。